主料，黄瓜一根，五花肉250克，辅料，油、盐、生抽、老抽、姜、大蒜、红辣椒一个，淀粉。准备时间10到20分钟，制作时间10分钟内，将洗净去皮切丝，大蒜去皮拍扁切碎，五花肉洗净切片，红辣椒洗净切丝，五花肉放入碗中，加适量的淀粉抓匀备用，黄瓜去皮切片，撒上少许盐拌匀备用，热锅爆油，油热后放入姜丝、大蒜末爆香，加入五花肉翻炒，加入适量的盐，放入适量的生抽提鲜，一丢丢老抽上色，加入红辣椒丝，放入黄瓜翻炒，起锅装盘，烹饪技巧，肉用淀粉抓匀，口感更嫩一些，红辣椒可放可不放，我是为了让颜色丰富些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